各位南投乡亲，大家好，我是陈美冠，欢迎收看今仔日7月24号的南投新闻。第三镇工业区内有一间做冷清的业者，因为长期产生噪音、甲空气污染以及水质污染等等的问题，引起着地方民众不满。因此也接到民众丁正的民意代表，今仔日早起就带领民众前往抗议，各地建筑来压金纸、报送看望瓜，并且希望业者会当出面来协调，在两礼拜内提出改善报告。护城天罡，护城天罡，护城天罡，护城天罡。提着抗议牌啊，大批民众前往工业区，表达因的心声。并邀请法师在现场放上看望歌，希望业者会当离开工业区。这解放的办法啦，就是讲恁马上爱立即处置嘛，看是要来处置，啊无只大家伫只，安尼嘛是艰苦啊，对不对？为着防止更加大的冲突发生，警方是出动大批警力来控制现场状况。就因为第三工业区内做年轻的公司长期产生的噪音、空气甲水质污染等问题，当地居民真正也是检举拢无任何的效果。104年相对于102年来讲是有大幅的一个减少，不过这边我们也会要求说，要求说在业者的部分能够还是尽速去做一个改善。那我们也会针对这一次的一个民众的诉求，我们环保局这边也会加强我们的一个稽查，然后也会要求业者去做个改善。从1802年开始，一直到去年4月，环保局对做年轻的业者已经开出30多张罚单。但是罚单也有逐年减少的现象，这也表示面对民众的真情，业者也希望做出让大家满意的结果。过去几年来，两三年来，我们在噪音、在污水处理、在空污这个地方，我们都尽最大能力去改善。那目前来讲，这边都已经符合国家的一个标准。那但是对我们来讲，这个还不是我们最终的一个改善，我们还要继续改善，比国家的标准做得更好。代表建设公司的管理员张志明，除了替民众送定情书，也要求业者召开协调会议，提出具体改善成果的方案。本身嘛，要求护城公司让民众进入口的装设 CCTV 的这一个侦测平台随时和乡亲查看这数字，护城排出来烟护城做出来的噪音到底有没有问题这个部分我们会要求护城来做。面对民众的点情以及民意代表的要求，业者嘛强调，除了愿意搁再努力继续降低污染，嘛将会做一个好厝边，解决民众的怨叹。记者王祖如采访报道。